好了，看看一些例子，谁属于纯物质？你确定是麻在一块的，就不会纯物质了。食盐水，食盐加水，泥巴就是泥土跟水，空气里面有氮跟氧混在一块，这样都不是纯物质。所以纯物质的只有葡萄糖，所以答案 C， 所以答案 C， 可以吗？可以。谁是混合物？谁是混合物？原核庭没有。黄维轩，哎，糖水是糖加水，糖水是糖加水混合物。请问你谁是纯物质？谁是纯物质？谢明浩，谢明浩。猪，液态氢。他这里写什么干净啊、纯净，而是要骗人用的啦，都骗人用的。纯净的糖水还是糖加水啊，所以还是混合物啊。所以就是了解一下什么叫做纯物质，什么叫混合物，可以吗 ？OK。接下来，请问你哪一个不是纯物质？我们讲过了，纯物质是只有有一定的组成，有一定的性质，所以会有一定的熔点，会有一定的沸点，还有确定的混合物就没有。所以呢，这里面 C 是没有一定的熔点跟沸点的，所以它是属于混合物。所以我们答案呢，选的是 C， 答案选择是 C， 可以吗？同理，请问你这里面谁是混合物？这里谁是混合物？恒成左，A， 就因为它没有一定的沸点，所以它就是混合物。请问你这里谁没有固定的熔点？没有固定熔点的意思，就跟刚才问你谁是混合物的意思是一样的。因为混合物没有固定的熔点跟沸点，它只是换方法问而已。谁啊？韦崇文，B， 冰醋酸就是纯醋酸嘛，石墨是元素嘛，氧化镁是化合物嘛，所以都是纯物质，所以只有奶油是混合物，就这样。就是我们了解一下什么是纯物质，什么是混合物，跟我们如何判别它的纯物质跟混合物的方式，可以吗 ？OK 吗？有人问题不？无，很好。